严重骨质疏松的玻璃人竟有高达900多次骨折。我见过一个，你见过玻璃人？我见过玻璃做的人，不是，就是他们叫玻璃人啊，他是稍微一动就骨折。他说他的身体已经骨折了900多次。哇！骨质疏松只是肥胖人群的专利吗？骨质疏松啊，也不是肥胖人的专利。对，我们经常看有许多挺精瘦的老太太她也骨质疏松。经常抽筋一定就是骨质疏松吗？抽筋呢，它原因很多，不一定就是骨质疏松。比如说肌肉神经疲劳以后会抽筋，比如说受凉以后会抽筋。本期节目特邀北京朝阳医院骨科副主任医师康楠，和您聊聊骨质疏松易破碎的玻璃人。健康食疗，今天老刘送上一道健康美味的剁椒蒸山药，精彩马上开始。欢迎各位收看《饮食养生会》。我们只要去检查身体，都有一个项目叫做骨密度。骨密度不好呢，就说你是骨质疏松。如果骨质疏松了，会怎么样呢？让我们有请北京朝阳医院骨科副主任医师康楠先生，有请。康楠，北京朝阳医院骨科副主任医师，医学博士，国际 AO 脊柱外科学会会员，国际脊外科前沿研究学会会员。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张悦，美食达人江波。我们看这儿有一个2013年中国骨质疏松骨折防治蓝皮书，我国骨质疏松症的患者人数超过了9000万。由于对疾病治疗缺乏认识，半数以上的患者都骨折，发生了残疾。骨质疏松症由于早期没有明显的症状，被称为沉默的杀手。这挺可怕的，就没有症状，我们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就疏松了哈。大部分是中老年人吧？许多都是中老年人。但是现在骨质疏松啊，也有一些变化，一会儿我会说，会涉及到。我看您这题板上有一个什么呀？形容叫什么玻璃人？对，就一碰就倒，一碰就碎，一碰就倒。但是那个，我觉得玻璃人不至于。我见过一个，你见过玻璃人？我见过玻璃做的人，不是，就是他们叫玻璃人啊。他是稍微一动就骨折，稍微一动就骨折。我跟你先说个患者，我遇到过一个这样的病人，在2007年10月份，我一个熟人的他老父亲家里头做抽水马桶。然后呢，老人家做完了以后起来，一提裤子，然后呢得冲水去摁。他一提裤子，一般是2个动作，是吧？一提裤子，然后转过身，对吧？摁那个抽水马桶。对。那天老人家可能事儿多，扭身，把这俩动作合成一个动作了。就是一提裤子，一扭身，这么一摁，一个脊柱的一个扭转加屈曲的，再加上受力的这动作。腰就动不了了，那他是就骨折了呢？骨折了，就骨折了，太夸张了吧？有点夸张了。我觉得是扭着了可以。没有，我说的那个他是从小就那样他说他的身体已经骨折了900多次。哇塞，他长不高，他很小。那总共才300多块骨头。对，平均一块骨头。他已经有30多岁了，生活不能自理。那是集中在某些骨头，还是全身骨折都折一遍？浑身都折了，都折一遍，都折好几遍。现在他只有头，如果你不看别的，把它全部遮起来，头是一一个正常的30岁的人，下面身子只有这么长，完全骨折，他就只要一动就骨折，一动就骨折，那太极端了。您说打喷嚏骨折你遇到过吗？我听说过，我们经常遇到。这就说明他的骨头的质量不好。对，这就是实际上他这个骨骼呀，已经到了一个临界点了，不用摔。自然的它就塌陷了，所以它就是玻璃人嘛。我觉得这真是特别形象。是，当然您刚才说那例子，说那么大一人，那可能太极端了。对，那可能在咱生活当中很少遇见，很少遇见。但是我说的这些就常常遇见，经常遇见，医院经常碰见。这些人是不是都有一个共同特点？是不是都很胖呢？那不一定。这些人都有一个共同特点，都是说骨骼里面缺钙，骨质疏松。
不见得胖瘦是吧？因为我看有的报纸上说的是那个肥胖可以引起肥胖的人可以，但不一定说只有肥胖人才会这样。对，这个我觉得骨质疏松啊，也不是肥胖人的专利。对，我们经常看有许多啊，挺精瘦的老太太啊，她也骨质疏松。对，我见过。为什么呀？因为骨质疏松的危险因素挺多。我们来看报警信号，就怎么样就说明你的骨质有点疏松了。牙齿松动，指甲变软，体重下降，身高下降，走路不稳，骨骼疼痛，活动能力减退。但是牙齿的老年人牙齿都松动啊。有一些那个信号啊，就是给大家提个醒，比如骨质疏松，实际上你的下颌骨，你这牙肯定要是附着在下颌骨上。如果你这个骨量减少了，它也会有这种情况，包括疼痛，对，包括比如身高下降。您说那疼痛是哪儿疼啊？浑身痛吧？这种疼痛啊，还是有一特点，它不典型，早期不典型。您刚才说疼痛，比如说我们崴了脚，我们就脚脖子疼，对呀，对吧？摔一屁墩儿，那屁股疼啊，对吧？打一针，这胳膊抽血，胳膊疼。骨质疏松的疼啊，它是浑身酸胀，浑身的这种疲劳的这种感觉。您说具体部位，还真没一具体部位，腰酸腿软。早期就是这种表现，有时候我就知道，有人就是老人家说哪儿疼，说贴块膏药吧，说这儿疼，浑身疼，摸到那儿不这儿，那儿就找不着，对，医生都疼。所以就是骨质疏松早期就是这种表现，它不典型。但可以体检，现在躺那儿，骨密度，除非说你是特意的考虑到这个问题，或者说你这个个人的意识也好，说公司啊、单位啊。特地给大家福利去查这个，对，他能查出来。但是如果说一般的人，咱社区里的人，有时候不注意这些自我保健，他不会想到说去做骨密度。好多人连体检都不做，对，好多人觉得说体检就是抽个血、量个血压，就有这个问题。我们来看这儿还有一个案例啊，20岁的在校大学生小李因为骨折到医院就诊，痊愈以后，他在医生的建议下做了骨密度测量。结果令人大吃一惊，他的骨密度非常低，其水平相当于52岁的中年人，已经患上了严重的骨质疏松症。经医生的询问，发现小李是一个典型的宅女，平时不喜欢运动，甚至很少外出散步，老在家待着，就待出这个。也不晒太阳。对，你不晒太阳，这个不是就没法产生钙吗？这么年轻的小姑娘，真是宅在家里真可惜了了。你看骨质疏松了吧？也不出去谈实际上我们医院经常遇到这种情况。现在骨质疏松也有一个趋势，越来越年轻化，青睐的年轻人了。我们有时候在一些公司啊，进写字楼啊，给一些那种白领精英啊，白领和精英做这种骨质疏松的筛查，还真遇到过。所以好多人程度开始有，好多人都是什么呀？真有感觉了，再查骨密度就不是偏低，已经晚了。像他就这样嘛，骨折了去，已经是相当于52岁的人了。医院里经常会有这种情况。一个人骨折了，或者是上了年纪的，或者是到了急诊室要照一个片子，最简单的 X 线片。有的时候这种骨折的病人，医生拿起 X 线片来，经常是2句话。第一句，哟，老人家真不幸，您这骨折了。第二句就是，哟，您这骨头可真够松的。好多人的真是骨折了才发现骨质疏松，但有时候真这时候那就为时已晚，咱就被动了。哎，我有时候会觉得老是觉得腰疼，是不是这引起的呀？不典型，要听大夫刚才说的，不典型，不典型。您有时候会腰疼，有时候会有疲劳啊。可是有人说了，说这个腿抽筋啊，尤其是早上起来4、5点钟腿抽筋儿，就说骨质疏松了，缺钙了啊。我也抽筋。实际上，骨质疏松一个很重要的表现就在于抽筋儿，但是呢，抽筋儿呢，它原因很多，不一定就是骨质疏松。比如说疲劳以后啊，肌肉神经疲劳以后会抽筋儿，比如说受凉以后会抽筋儿，当然骨质疏松也会抽筋儿。这个呢，我觉得这得留给医生，把这个这问题就得留给医生，医生给你分析，您这个抽筋儿是什么原因导致的？我还别自己在家里头想这个。我们还有一个问题，这姑娘们特别喜欢白。也不晒太阳不晒太阳，有一点阳光就啥就全护。然后还得这个 UVA、UVB， 还有都必须对，什么30度、50度以上的。哎，对，会有这种情况。这也对。实际上，我们就对这个防晒霜啊，
从这个防治骨质疏松的角度来讲，这个防晒霜还是有待商榷。对，因为什么呀？它挡了什么 UVB？ 这 UVB 如果晒在皮肤上，它恰恰就可以合成咱们自己人体的维生素 D。然后这个咱们自己人体合成的这个维生素 D， 经过肝脏、经过肾脏的这一代谢，就会变得这个更加的好，就变成活性维生素 D， 相当于什么呀？您不用去医院买药片了，您自己晒晒太阳，自己就能合成药片，特别是你自己就能利用。妈妈们家里小姑娘4、5岁，哎呦，看他们给抹那个防晒霜，给那个小孩就应该晒一晒。对，那我抹了防晒霜再去晒，就达不到那个它要打一定折扣，因为它这个防晒霜它要挡住这个紫外线，而这个紫外线恰恰作用在皮肤上，会发挥这种加引号的这种补钙的作用。你要是长期在太阳下，比如要待3、5个小时，你再抹，就走1趟2趟的，10分20分钟，真不应该。对，所以为什么讲人国外经常讲这个颜色，皮肤的颜色，苍白那不是健康。对，人家要古铜色才叫健康。古铜色健康。当你出现牙齿松动、指甲变软、身高下降、骨骼疼痛、活动能力减退等症状时，当心，这可能是骨质疏松的报警信号。骨质疏松早期表现并不典型，如骨质疏松的疼痛和日常生活中崴脚、摔跤所造成的单一部位疼痛不一样。骨质疏松并没有具体部位的疼痛，只是感觉浑身酸胀疲劳，出现腰酸腿软的现象。而骨质疏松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表现是抽筋，但造成抽筋的原因有很多，如疲劳、受凉后都会抽筋，并不一定是因为骨质疏松。有很多骨质疏松的患者，往往都是因为发生了骨折后才去查骨密度，但为时已晚。建议上了年纪的人经常去查一下骨密度，更全面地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咽喉健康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嗓子舒服是喝出来的，蔓延舒宁。我们看骨质疏松的治疗吧，这是要到什么程度才要治疗啊？骨质疏松啊，实际上首先要预防。我们平时有一些那种误区。经常有病人来啊，说大夫，我这个骨质疏松，您说吧，我吃什么钙？您说让我吃什么钙，我吃什么钙？这是一种提法，的确有些病人就是这样，还有一些病人呢，就是可能到医院了，说这个大夫，我这个骨质疏松我可治了这个2年多了，我这个上个月我这一扭我又骨折了，我怎么治了2年多我还骨折啊？这是怎么回事？有这么说的，实际上呢，我们这个从我们医学上来讲啊，骨质疏松治疗实际上最大的误区在于什么？就认为补钙就是治疗骨质疏松。我只要把这钙吃到嘴里头了，我这骨质疏松就能治了，就能好了。实际上是什么？补钙仅仅是预防骨质疏松。吃钙仅仅是一方面，认为说吃钙就是治疗骨质疏松了，那还不太全面。骨质疏松的治疗包括什么？它实际上就是骨骼当中的钙减少了。我们一方面要把这个钙让它进入骨骼，同时呢，这个钙还经常从骨骼里面流走。对，叫钙流失。钙流失。所以呢，我们骨质疏松治疗，一个是要加注钙，还有就是说让这钙进入骨骼，另外呢，让从骨骼当中流失的钙减少。我们经常叫开源和节流。对，我这儿有个例子对，这比较直观。对，假设呢，这个是我们的骨骼骨头，对吧？这个红色的液体呢就是钙。我们把这个钙让它进入骨骼，对吧？如果说这一杯水满了，这个骨骼当中的钙就加满了，咱们给它加点钙啊。漏了，或者杯子不好，你看，那杯子可能有窟窿，有空窿我这儿加了，我应该能加满我应该能加满，它这流出去了。你看这最后就半杯。我明白这意思了。康大夫的意思就是说，
你得想办法把那个漏洞给堵住，你补钙才有用。实际上说通俗了，说直观了，就是这个道理。那怎么才能够堵得住呢？它都松了。哎，怎么都堵得住？这个事儿，我觉得不是一般人群想的事儿，不是患者操心的事儿。这个事儿留给医生。首先让医生给你诊断，你到底有没有骨质疏松，然后怎么治疗，医生去给你针对的个性化的治疗。为什么？因为治疗骨质疏松的药物和方面都很多，比如说有一些避免做什么，比如说有一些要做什么，然后有一些药物要怎么摄入，这个事儿都留给医生。还有一些比如说平时的例子，比如说摔伤了以后，骨质疏松的病人他骨折了，我们怎么对骨质疏松的骨折进行治疗？那就还是打铆钉呗。打铆钉，我给你举个例子，如果说你拿一个钉子，这挺硬的啊，对，拧在这上头，那应该是很结实对，它骨头要不结实，打不进去，这打了就松的。如果说你拿一个钉子打在一个软木塞里头，对，然后你慢慢晃悠，也松了，一会儿就掉了，一会儿就也固定不了，一会儿就拔出来。所以针对骨质疏松引起来的骨折，尤其是骨质疏松引起来的这种脊柱的骨折，就要用一种特殊的又微创的创伤又得小的方法来进行一个治疗。一会儿我给大家会有一个演示。你想老年人7老80的骨折了，要真是传统的那种开刀做手术，可能身体也不一定。对不是说钉子松的事儿，身体也不一定。因为骨头弄好了，别的病出来了。哎，对。到了必须动手术的时候，那这些都是。如果真要到了做手术了，也不用害怕我这里有一个模型，实际上这2个模型就是可以特别形象，这很漂亮的雕刻。椎体的骨折，我们的腰椎、胸椎的骨折，它的骨折就是压缩塌陷。为什么许多老人到一定岁数，矮一截个儿怎么矮了，或者怎么驼背了？它就是每一节稍微的瘪一点儿，整个人的高度一下就下降了，就会有这种情况。所以说，对于这种骨质疏松的这种椎体的骨折，我们所要做的，一方面就要把它抬起来，高度给它这压瘪了还能压瘪了，给它撑起来。撑起来以后一松手，撑起来以后一松手，不是又要塌下来了吗？不能塌下来。那拿东西顶着，往里头顶着，往里头打入强化剂。你知道那个隧道吗？知道。隧道那顶做起来以后，得放上水泥，对，得固定，对吧？我们骨头上也要放上特殊的，不是叫骨水泥，特殊的强化剂，作用在骨头上的水泥叫骨水泥。对。不是，那全身的骨头太多了，那往哪个环境里头？对啊，全身的骨头太多了，但是对于骨质疏松的病人来讲，他最容易骨折的3个部位。第一个部位颈，就是我们的腰椎、胸椎、脊柱。对，脊柱是第一容易骨折的。髋关节。第2呢是这个腕子。有时候下雪天，一滑跟头那么一扶对，一戳就给骨折了。那第3就这儿了。第3不是这儿，不是髋关节这儿股骨头。这叫什么？股骨头。股骨颈骨折和股骨粗隆肩骨折。这中老年人最容易发老百姓经常讲叫胯骨轴。对，胯骨轴折了。这个许多都是骨质疏松导致的。咱们今天主要就说说这个脊柱的这个椎体骨质疏松的骨折的这种微创治疗，实际上特别有效，而且创伤很小，伤口大概也就5个毫米。你可以完全用一个针，用一个这么粗的针放到这个椎体里面，经过这个皮肤，经过皮肤的通路，特殊的一条通路，把这个放到这个骨折的椎体里面。穿得进去吗？穿得进去，怎么穿？我一想，就是患者不要想的，你就不要想那么多了，交给医生，大夫知道这个是医生所要操心的事儿。但是呢，这个东西一定要放在骨折里面，放到骨折里面，他还要把骨折抬起来。他有那么大劲儿吗？不是您问的特别好吗？您问的特别好，他有那么大劲儿吗？您想想，这个骨头塌了，对呀。您说再给它顶起来，这个房子塌了，砖墙塌了，你怎么给顶？怎么给顶起来？有那么大的力量吗？而且您打进去的是液体。对，您过来，我让您体验体验这个力量有多大。那我现在过去。来，您可以过来，我看看。假设您这2个手指就是这个椎体，瘪了。好，
那么现在我把打进去了我把这个放在您这个2个手指中间。我使劲捏着吗？啊，你就使劲捏着它。啊，我捏着它。捏着它啊，对。它是在我中间吗？本来它是这么高啊，结果塌了，对吧？2个手指头挨在一起了，放在中间，我就要给您撑。哎呦，我捏不住它了。捏不住了，我这还没怎么撑呢。真的？对。你看起来了。它就是一个气嘛，这。那他是把这个东西留在里边了？不是，我先让您起来，下一步再说。是不是？啊，起来了，真起来了。捏得住吗？您再加把劲儿捏。我捏不住了，捏不住了，已经尽了最大努力了。已经尽了最大的力了。实际上，对，那就等于您这个椎体已经撑起来了，撑起来了。撑起来了以后，不能老在您这骨头里待着。要您回家，您带着这回家去，大夫还得跟着后头那么弄，那不可能。起来了以后，那我就得给它放松。那我不又回去了吗？不是，因为你在躺着的时候放松的时候。撑起来以后，它不会回去。骨头没有像手那么灵活。那不是手风琴，那不是手风琴。对。然后我给它放松。那你看我这不回来了？你手当然就回来了。你手再回来，实际上其实就已经这样了。实际上已经撑开了。撑开了以后，我得给它弄，撑开了以后，然后我再给它回缩，对吧？回缩以后拿走了。拿走了就撑开了，但是呢，你现在还是在躺着呢，对吧？这腰椎躺着呢，你不能站起来，一站起来它又压回去了。但是呢，在您站起来之前，我们要给你这里面填上一个特殊的东西，就是骨水泥，相当于做一个柱子，在您这椎体里面，在这个骨头里面做一个柱子。那它不影响我活动吗？我好害怕。不影响你的任何。你这个，因为这个你骨头里面已经好了。就像康大夫说的，这事儿您就得听大夫。对，大夫说行，然后在这您中间放上一个特殊的支架，相当于给您这个房间。撑开了之后放。相当于这房间给您放一个承重墙您就恢复健康了。明白了。然后下面呢，我给您演示这个承重墙是用什么材料制成的。好，所以刚才完成了第1步，对，复位了。复位以后，我们怎么把这个钢筋水泥骨头里的钢筋水泥给它形成起来呢？我们就会用一个特殊的材料，这个特殊材料我们一般用骨水泥。骨水泥很直观吧？对，这名字起得好，用在骨头上的水泥。对，这里面呢会有我还可以给大家做个演示的一个小实验。对，那不会疼吗？不会疼。一般来讲呢，这个骨水泥呢，它是会用一个这个粉末和这个药水要他们要还真是跟那个弄水泥一样。那水泥你搅拌，也要搅拌。你看这粉末，摸一摸，哎呦，很细，很细哈，很细，比那个沙子水泥要细。那细多了，那可不，用在身上的东西。就很像细到什么程度？就淀粉。那很细啦。但是不能拿这个，不是拿那炒菜。哇！就是在医院里边也是这么混的。就在手术台上就是这样，要搅拌。给它那个注射呢，放到注射器里面。推到骨头里面去。对，然后通过一个特殊的管道，可以给它推到骨头里面。白的都掉了一个。再接针管嘛，是吧？接上针管，接上针管就沿着这个通道就打进去了，打到这个骨骼里面。哇，就填满了。你看它现在已经开始，它不再是那种稀汤挂水了，对，它已经开始凝固了。哇，它已经开始凝固了。好了，我们再给大家介绍一下骨质疏松的一些小常识，这些大家应该知道一下。30岁的时候是骨密度的高峰期，就是再往下走就疏松了。以前呢还没长到那么好。更年期阶段骨密度是急剧下降，这大家都知道。补钙不等于治疗骨质疏松，康大夫刚才讲过了。
食用过量的盐会影响钙的吸收，这大家也都应该知道。大鱼大肉容易把钙给吃跑了，这个我们没听过。大鱼大肉吃跑钙啊？您平时大鱼大肉吃的多吗？肯定的，肯定多。您那钙跑了啊，所以骨密度有点低。因为这个大鱼大肉啊，当中含有蛋白质成分比较多。那蛋白质的过多的摄入啊，会影响钙的吸收。那我同时在补钙吗？那你何必呢？就是相当于是这个，您在和那不是跟那一样吗？和水泥啊，这个水多了加点粉，粉多了再加点水，水多了再加点粉，粉多了再加点水，它就进入一个恶性循环。还有预防骨质疏松呢，需要户外运动。刚才康大夫也讲过了，晒太阳。晒太阳是太重要了。很多人认为补钙就是治疗骨质疏松，觉得吃点钙片骨质疏松就能缓解，但实际上补钙仅只能预防骨质疏松。骨质疏松是骨骼当中的钙减少了，我们一方面要让钙进入骨骼的同时，还要预防钙从骨骼中流走，采取开源节流的治疗方式，远离骨质疏松。好，我们新浪微博的网友郭先生25岁，听人说长期喝碳酸饮料会加速骨质的流失，相当于提前透支钙量，年轻人甚至会因此出现骨质疏松。想咨询一下康大夫，这可乐真有那么可怕吗？碳酸饮料如果摄入过多的话，它会引起骨质疏松，因为碳酸饮料当中啊，它含有磷的成分比较多，而过多的摄入磷会影响钙的吸收。好，谢谢康大夫，谢谢。我们给大家做一道素菜，叫剁椒蒸山药。我以为你说我们给大家做一道素菜，剁椒鱼头。剁椒鱼头是大家耳熟能详的一道菜，但不一定下面一定要放鱼头，我们可以做成素的。山药对我们的身体很有好处。今儿把鱼头换山药了。我们用山药来做，山药呢一定要切开，放到水里面泡里面，它氧化，不然就变黑了，不好看。剁椒呢，就是用新鲜的红辣椒，然后给它剁碎以后，要经过发酵的过程晒完了就成这样了。我以为是从泡菜坛子里抓出来的。不是，它不是泡椒，这叫剁椒。然后有盐、有葱、有蒜、料酒和酱油，山药摆好了。对。他们说山药码手的时候用点醋，对，洗手会好就好了。好，这山药，但是我们不能够马上就把剁椒盖在它的身上，我们要把这边开着火，这边也要开火。要炒是吧？炒一下，要是熟的。所以锅里面呢，倒一点点花生油，就那么一点，千万不要太多了。油也要热一点，再把蒜，就是蒜末啊，都倒进来，把蒜的香味炒出来。还要红椒、葱吗？要，红椒、剁椒也要放到锅里来，跟蒜一块儿炒。哇塞！不要放盐了，因为剁椒本来是有盐的。放一点酱油就行，一点点啊，别太咸。葱就别放进来了，炒香，关火。把炒过的这个剁椒和蒜放在山药上面。对，这就盖上，就跟盖棉被似的。看起来非常有食欲。对，然后放上蒸锅。多长时间？3-5分钟就行。3-5分钟就好了。欢迎回到饮食养生会。我们蒸了5分钟。烫哇，剁椒的香味完全出来了。关火，把这个剁椒的山药都拿下来。你看我们的特点跟别人不一样，我们加的油比较少，对，有这辣椒还挺串的。
所以旁边啊它都是水，不是油它啊都是汤，因为山药是有水分分泌的。啊，哎，最后呢，撒点葱花。颜色搭配真好看。剁椒蒸山药，食材：山药、剁椒、调料：葱、蒜、料酒、酱油。做法：一、提前将山药切好后装盘。2、锅内倒油，倒入蒜末炒香，然后放入剁椒继续翻炒，炒的过程中加点酱油。3、待剁椒炒好后，覆盖在山药上，放入蒸锅蒸上几分钟，撒点葱花即可。老刘贴士： 1、切山药的时候手会痒，可以用醋洗洗手会好一些。2、山药中含有淀粉酶、多酚氧化酶等物质，有利于脾胃消化吸收功能，是一味平补脾胃的药食两用之品。嗨，这一道你剁椒可能蒸山药没有吃过的菜，不妨在家里一试。下期节目再见。拜拜。养生笔记：不少人认为肥胖是引起骨质疏松的关键，实际上，骨质疏松并非肥胖人群的专利，因为造成骨质疏松的危险因素有很多，除了肥胖以外，年龄增长、不合理饮食、缺乏锻炼等都会造成骨质疏松。很多人都知道补钙可以预防骨质疏松，但是单纯的依靠钙片或者饮食补钙的效果会大打折扣。其实补钙很简单，比如很多爱美的女孩担心被太阳晒黑了，出门必擦防晒霜。而从预防骨质疏松的角度出发，防晒霜的好坏有待商榷，因为防晒霜会挡住紫外线，而紫外线照在人体的皮肤上，可以合成人体自身的维生素 D， 维生素 D 可以促进钙的吸收，所以晒太阳本身就是一种补钙的方式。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